观众朋友早安，我是郑佳琪，欢迎收看大爱早安新闻。今天新闻一开始掌握天气方面的讯息，首先是温度的部分，今天的高温普遍落在35到37度之间。昨天全台最高温出现在新北市的三峡39.4度，今天的情况跟昨天相当的类似，特别要提醒大台北地区啊，今天可以说是会一路热到傍晚。到了今天晚上不见得温度会降一些，主要就是受到了风向以及地形的双重影响。那么台湾本岛啊，今天还是一颗热番薯，目前发布的高温警示要特别提醒，就是在新北市的部分哦。今天可以看到在新北市的部分现在是红色灯号，有机会出现38度以上的极端高温，民众外出还是要做好防晒的工作。那么天气的部分还是会下雨的，今天中南部沿海一带清晨到上午的这一段期间会有短暂阵雨，其他地方则是要留意中午过后的短延时强降雨。关心完天气再来看到的是健康一点通，家有长期卧床或者是生病的长辈家人要照顾，这对于身与心压力都很大。如何喘息？现在政府特别针对了家庭照顾者，成立了2支的免费专线，让他们有管道寻求协助，避免遗憾发生。我就是想要赶快找大姐，不是，因为大姐自己也中风了。万一他一紧张，他又中风了，那怎么办呢？王碧华女士担任家庭照顾者超过30年，本身是社工师，也是护理师。虽然是专业人员，却也曾被长照压力击垮。个案管理师还有居家服务督导，就是我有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我跟他们讨论，然后加什么样的服务，他们都非常的热心，帮我们。就是帮我们随时做调整，把苦勇敢地说出来，说出来真的像我这样子，我觉得说出来真的好很多。阿妈，吃牛奶哦。每个人都会成为家庭照顾者，把苦说出来是照顾者自我觉察第一步。根据家总会统计，专线上路后咨询最多的前3名分别是心理支持照顾资源咨询以及寻求照顾需求，而心理支持占比最大。立刻发现这是一个不容易的任务，因为其实很多的家庭照顾者他自己并不知道自己处在压力的状态，甚至感受到压力的时候也觉得自己不应该要求助。其实这2支电话真的很重要哈，那这个电话很重要，代表它代表着是第一线，你随手就可以拿起来去把心里面的苦说出来哦。我愿意试试看，我觉得我会需要这支电话，就打电话吧。卫福部推出公益影片，强调家庭照顾并非只是照顾者的责任，免费长照专线提供照顾者诉苦纾压专业协助与支持，降低遗憾与悲剧发生。大爱新闻黄小晴、林文森、简元吉台北报道。茫茫人海中，您会是那个天选之人吗？这样的配对故事在慈济骨髓干细胞中心经常上演，日前有2场建档与宣导活动，特别的是看到80%以上都是年轻人来响应，这也让资料库捐赠者的年龄层逐渐摆脱高龄化的危机。大家都觉得说捐骨髓好像很困难，但其实看过一些影片资料之后就会知道说它其实就跟捐血一样，因为我们的细胞是会再生的，所以说完全不用担心有什么，而且现在医疗那么发达。感恩你。如果我能用我的1个小时换人家的一辈子，那我为何不去这样做？生而为人，或许你我天性里都有着救人的欲望，只是还没被发觉。造血干细胞建档活动上，挽起袖子的这个动作，很可能就是在抢救一条生命，或是一个家庭。在4月15号的时候，发现自己小孩就是身体状况不太好，检查发现是血癌，上礼拜就找到捐赠者。这位黄维雅和同事纠团10多人，主动参加建档，动机就来自身边发生的故事。我朋友他之前有一个好朋友，然后就是也是缺少骨髓配对，然后他自己有去做捐赠的这个事情，然后所以就有得知说，
被配对到骨髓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从现有资料来看，慈济骨髓干细胞中心的建档资料逐渐老化，急需年轻的心血。所以在四月跟七月，中山联络处跟双和静思堂各举办了一场建档活动。你的一生是他的一生。十万分之一的配对几率，只要把脑海的念头化为行动，你可能就是茫茫人海里那个他的天选之人。大爱新闻曾胜美志工综合报道。盘点生命，人生七十，活得是更精彩丰富。认识在高雄旗山环保站的慈济志工许秀梅师姐，她喜欢听上人说法，每天一大早做环保的时候是边做边听。脏的就不要。大热天，七十岁的慈济志工许秀梅一早就到旗山的环保站处理塑胶袋和保鲜膜。因为无力好挤呀，按挤这镜头按挤啊，一路一路，啊用脚挤，用脚较有力啊，再行到头拢疼。晚上睡觉都很痛。做到了手指关节浮肿，他忍痛继续做，靠的是这个声音。按住咱的心，心按住安尼的道场，哇，心安呐。咱在做的时阵，耳仔盈盈啊，你嘛无听的时阵，你就会胡思乱想。那你在听的时候，你就会很专心，啊，都心无杂念。本着那一份初心，一边做一边听上人说法。而许秀梅每天做完资源回收，还得继续做这件事。这都是啊，这我伫环保站回收的啦。哎，对呀，做啊，这个都是啊。戴上了老花眼镜，眼睛盯着笔电的荧幕，浏览上人开示所说的话，删赘字，看句子顺不顺，以及语义对不对，一遍又一遍。读的时阵，咱去想上人他今仔日在甲咱讲的是什么意思啊？会看几啊遍？第一次看完了，会最少还会再重复看差不多三遍四遍。在法上的投入，许秀梅也到了静思堂参加研读《法华经》的读书会，精进自己。大家靠着佛家佛法来劝教我。课堂上，她勤做笔记，字字句句工整，一点都毫不含糊。字字字字看看写安尼嘛，看看读，啊听。老菩萨他们一直都是这样子，我就看到他们的精神，我们就被他们感动。那个笔记本啊，到现在为止，他们还是这样很工整的在写。上人一直在说，这个真的要用时间去累积。慈济路上，许秀梅在1995年正式加入了慈济，闻法入心，也相继投入了赈灾和关怀访视，展现了坚定道心。大爱新闻郑瑞平、王昭忠、翁崇文、白富美，高雄报道。好，接下来历史今天的单元要带大家回顾7月16号的这一天，其中看到有加拿大的灵火关怀，以及美国的水患发放等等。每一次的行善足迹，都让人想起莫忘那一年、那一人、那一念。2017年7月16号，加拿大灵火关怀。北半球夏季天干物燥，四月起，加拿大西部的卑诗省陆续发生森林大火，至少有300处火场。They're like 30 feet high.And I thought I wasn't actually going to get out that one time because it was all around me. 大火附近的居民紧急撤离，8000多人分别被安置。当地志工启动勘灾，前往收容最多受灾居民的甘露市。经过评估，本日起，慈济设立中医义诊站，提供身心医疗协助。一个多星期下来，帮助至少270人。2016年7月16号。美国百年水患发放，西维吉尼亚州六月受锋面影响，不到8个小时，降雨量达到250毫米，埃尔克河的水位瞬间暴涨到9.7公尺。大水退去，六月下旬，志工与当地红十字会深入重灾区勘灾，给予最及时的帮助。本日起一连2天，志工与红十字会联手合作。在重灾区的埃尔克维镇和瑞内尔镇进行限制卡发放。2002年7月16号，
花莲慈院升格医学中心接彩仪式，落实偏远地区医疗照护。花莲慈济医院于1986年8月17号起业，1999年通过卫生署评鉴成为准医学中心。简单介绍我们的主旨。2002年3月20号，多位评鉴委员进行医学中心评鉴，同年正式升格为东台湾地区唯一的医学中心，是台湾第一家通过 ISO 国际品质验证的医学中心。本日院方举行接彩仪式，上人莅临现场接彩。虽然一路走过来非常非常的辛苦，但是呢，就是有这么多人的关心投入，所以苦转为福。从杜院长开始，曾院长一直到陈院长的手中呢，在这已经通过了，通过了医学中心。这就是表示呢，不只是在花莲市抢救生命的一个医院，变成了东台湾的护送医院呐，守护东台湾的这个生命的磐石。1991年7月16号，上人荣获菲律宾麦格瑟瑟奖。菲律宾麦格瑟瑟奖有亚洲诺贝尔奖之称。本日上人荣获此奖之社会领袖奖，除了把荣耀归功于所有慈济人，更把3万美元奖金全数捐作赈灾金。我认为说，这是我的本分事，因为我是一个宗教家，是一个出家人，这个爱众生是我们的本分事，所以为社会，为宗教奉献我们一点力量啊，是应该的。8月29号，由建思金社德宣法师、德明法师代表上人前往领奖。今天的早安慈济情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美国旧金山的慈济志工团队长期关怀利人角社区，不仅会有定期的发放，同时也会帮助非洲裔的居民生活。尤其啊，这一年多来带动社区居民如素，得到了许许多多的回馈。今天我们就邀请到旧金山的慈济志工吴慧玲师姐来跟大家分享。慧玲师姐好。主持人好，全球观众大家好。好，慧玲师姐，我们想了解的是加入了慈济这个大家庭哦，我们有很多的功能组，你当初怎么会想要加入慈济之后积极的在推动茹素呢？我就是刚刚在受证的时候，就是很勇敢的把那个先知组承担下来了，然后我是先知组的，所以就是在猎人者我们那边推素的，那就是很神理神章的，我就是要负责这一块的。素食真的我真的其实也不懂，但是既然我自己已经受证了，然后就是加入慈济大家庭里面，我就是要承担，所以我就是不怕的，就是来，而且就是其他的师姐他们都很就是什么帮助，就是之前的先机组啊，他们大家都在来协助。师姐是胆子够大就对了，然后勇于承担，而且我这样听下来，觉得您的厨艺应该是非常非常的好哦。那当初是什么样子的因缘加入慈济呢？我家师兄嘛，婆师兄，他家其实他加入慈济也是有2年那个时候，他一路都有叫我，也有时间进来，也其实他也想把我引领进来，我就是那个 weekend off 嘛。然后他就是 weekend 都是老是出去，我们就基本上没有什么家庭的聚会的，所以我就有机会我就是跑去看一下。然后第一次跑进那个旧金山的会所，哇，看到大家奇迹人就是那么的美，然后大家的笑容啊，阴声细语啊，然后就是看到圣人，我一看到圣人在说话，我自己的眼泪就哇哇哇的掉下来，我说我一定要跟着圣人走，
就这样的姻缘，是，所以慧玲师姐是有一颗慈悲心，然后一看了就喜欢上了，就不离开了。对，那我们再回过头来聊一聊，您是走进猎人角社区来推素，然后有没有遇到一些困难呢？第一就是困难就是，毕竟不是中国人的地方嘛，要说英语，英语就是最大，对我来说是最大的障碍了。但是还好，就是大家都是有翻译啊，或者是大家都互相来协调啊，或者是这样子，我们就把事情做好。是，那这些人喜欢吃素吗？我想他大家都没有很接触很多吃素的平常啊，是。但是从我们每一次介绍的，他们都很喜欢的，大家都很喜欢，就是满满的收获，尤其是年轻的学生呢，他们都想不到全是素来的，大家都是蛮喜欢的。对，所以透过素食跟大家结缘。那么其实在过去这两三年的时间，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也做了布口罩跟所有的社区居民结缘，对不对？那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就是我女儿跟女婿他们都是在医院里面做护理的嘛。但是那个我女儿就说：“妈，我们就是每两天才发一个口罩嘛。”但是那个时候美国的口罩很紧张，都买不到嘛。所以刚好我也会那个缝印嘛，我就上网去 YouTube 里面看一下怎么样做，但是就做了送给女儿跟她的同事嘛，所以然后他们看到的就是想啊，我女婿的朋友有看到也是也想要，然后香港的邻以前的邻居他说香港买得到，大人的买得到，但是他有两个小朋友，小朋友买不到，他问我可不可以做一些寄给他。我说当然可以啦，所以我就马上就做了一些，马上就是快递的送过去给他。所以然后露露师姐看到我会做了，然后就提议我们做一些布口罩送给那些老菩萨，这样。太棒了，所以这就是慈济人的形象，看见有需要的地方，然后把自己的才能贡献出来。这个慧玲师姐不仅是厨艺一流，还会缝纫哦，非常的棒。那么加入慈济这两三年下来，最令你感动的地方是在哪里呢？这几年我们都在猎人节，每个礼拜六了我们都在去猎人节。然后就是有一次就是看到一个非裔的菩萨了，然后他就是很主动的就走过来跟我说 You guys make our community so different。 我就觉得我们在那边站的就是我们的付出应该也是有那个认同了，他们就是认同了。在美国那个种族这压抑他们就是 很仇恨嘛，是。但是在那边那么多犯罪率的地方，我们中国人他们都没有，对我们中国人怎么也没有，我们奇迹站在那边起的作用，就这样子。我觉得 这一点就是我们觉得我们是应该来付出了。对，是。所以最感动的地方就是居民给予大家很善意的回应，然后因为我们真诚的态度感动了他们，他们也是很真实的回馈给我们，太棒了！感恩慧玲师姐今天跟我们分享，感恩，感恩，感恩。继续看到慈济在印度菩提迦耶进行援建大爱屋，其中啊看到承包商阿斯木，他深受感动，不仅到台湾参加了实业家生活营，还有在员工发薪日当天推广慈济的竹筒岁月，也就是日捐小钱也能够行善助人这样的概念。有不少员工主动回馈说啊，对于慈济有兴趣，想要进一步了解。这一天是发薪日，老板阿斯木特地邀约慈济人来办茶会，蓝色的小桌子摆满了竹筒。感恩你。阿斯木带头弯腰鞠躬，向员工募集善心。Suchi mera staff bhi hai interested hai ki Suchi se kuch sikhna chahte hain Suchi ka jo bhi project hai jo bhi aayega uske bare mein samajhna hai samajh ke Suchi ke saath kaam karna hai。
慈济在斯隆家村为贫困的村民盖大爱屋，他是承包商，原本就因感动志工的付出，不惜成本投入建材，要盖出典范，也因此有因缘在一月时受邀参与岁末祝福活动，甚至是上台演绎见证大和尚的护法。五月时来到台湾参加静思生活营，精舍生活朴实，但上人救助苦难人的宏愿却是如此坚毅，他再次被感动，且允诺要投入助人的行列。回来的时候，他第一样都是就是带我们去看他的货仓，看是不是慈济可以用，哦，还有他的车子也无偿的给慈济在用嘛。回到菩提迦耶，他的行动力也充满电，力邀实业家好友拜访会所，当场立即募得善款。Needy people का बहुत मदद कर रहे हैं और जो भी इनसे बन पड़ रहा है ये बहुत अच्छा है अभी इंडिया में भी लोग नया है और यहाँ भी काफी प्रयास कर रहे हैं कि लोगों को बहुत मदद मिल सके ये जो सूरी फाउंडेशन जो काम कर रही है गरीबों के लिए बहुत अच्छा काम कर रही है खास करके ये है कि जिसका घर नहीं है उसको घर दिया जा रहा है在工地里有机会就劝募大家做好事，不只是帮自己，也替员工。月捐善款成为会员，更是发愿要在当地募集会员200人。在佛陀的故乡，已经能够见到无量菩萨就地涌出。大爱新闻资深美智工郭碧娥、阿马尔、谢爱芬，印度报道。人在低潮困难时接受别人帮助，这一份情会记一辈子，同时驱动翻转人生。带您到菲律宾看看这一家人的故事。接受眼科精密检查，50岁的麦克有机会恢复往日生活步调，太太也终于能放下心中大石。kasi ang dami na namin pinuntang hospital, doktor, lahat mapapribate, mapapublic, daming pinilahan. pero ito kay Chuchi nagkaroon talaga ng linaw ang lahat. 麦克40岁就成功开店当老板，3年前心脏病发作，引发糖尿病和视网膜病变，为了治疗身上的各种疾病，耗尽家产。doon kinuubos yung gamit ko yung napunta rin. Hanggang sa, lastly, dapat bebenta yung property ko sa, ano, kung yung sino man nangyari siguro. Kasi ito yung last eh. Panibagong buhay, kumbaga meron kaming pag-asa pa na hindi man totally, at least makakita man na magkaroon lang ng chance. 手术后，菲律宾眼科中心和志工特地进行居家访视，送关怀，也了解一家人的生活情况。Bumagsa ako, habang napapagaling ako, yung pangarap ko kasama yan. Thank you very much. 现在夫妻俩也学会分享祝福，希望自助也助人。大爱新闻李佳美、罗维娜、冯雅丽，菲律宾报道。今天的国际关键字来看到沙尘暴危机，主要是看到联合国最新一项报告指出，去年沙尘暴活动高于平均值，包括了气温升高、干旱等等，会导致土壤的湿度降低。如果再加上土地管理不善，这都会使得沙尘暴的情况更加严重。好，这份报告指出啊，每一年大约有20亿吨的沙尘进入到大气层，足以让数千公里外的天空变暗，空气品质恶化，同时影响到全球的经济、生态系统以及气候。去年3月份到5月份，东亚地区就发生了13次大规模的沙尘暴，最大规模的一次影响到中国大陆有20个省份，甚至到达了日本以及朝鲜半岛。他们这两个地方的交通以及民众的日常生活也都受到了影响。接着关心天气数据，北部晴时多云，气温26到37度，降雨几率20%。中部晴时多云，气温26到37度，降雨几率20%到30%。南部地区，气温27到37度，降雨几率20%到30%。东半部，气温27到35度，降雨几率20%。离岛，气温27到35度，降雨几率20%。早上7点钟，户外的高温已经突破了30度。最新的资料显示，基隆30.9度，淡水30.8度。外出做好防晒工作。以上就是这一集的大爱早安新闻，感谢收看，我们再会。